如果你以前是嫁中国人，你离了婚，你再嫁一个中国人，他们可以接受；一嫁了黑人，再回过头来嫁中国人，中国人是不接受的。中国女高材生为了爱情，不顾父母劝阻，坚持要嫁到非洲，却不料刚结完婚，黑人丈夫就露出了本性。他是个社会渣子，平日里好吃懒做，从不工作。为了缓解经济压力，金宝莉只好独自外出打工。这些年里，她一人工作养活了丈夫全家，就连后来测出怀孕，婆婆依旧没打算放过她，不仅命令她要继续工作，还强迫大着肚子的金宝莉下地干农活。金宝莉忍无可忍，她找到丈夫布里哭诉，但布里却显得毫不在乎。最近染上酗酒的她脾气变得越发暴躁，对于金宝莉的埋怨，她很是不耐烦，张口就对着妻子一顿痛骂，全然没有了往日的好男人形象。10月怀胎很快过去，金宝莉诞下了一个男婴，但布里一家并没有因此欢呼雀跃，反而更加催促金宝莉赶紧外出继续工作，全然不顾她连月子都没有做完，因为家里又增添了一个人口，这意味着金宝莉肩上的责任又加重了一份。事到如今，金宝莉即使再不满，也只能把苦往肚子里咽，因为这条路是她自己选的。8年的时间里，金宝莉除了要一人养活全家，还得把布里的亲妹妹当祖宗一样伺候，因为布里属于加蓬第二大族巴普奴族。这个族群有个习俗，那就是女尊男卑。我刚到的时候，他妈妈就跟我讲，你的这个妹妹你要小心哦，你要善待她，因为她是你们所有人的长辈。这意味着在家里，布里的妹妹也就是金宝莉的小姑子是皇帝一般的存在，没有人可以对她的所作所为有任何意见。每次小姑子去布里家做客，都是见到什么拿什么，就算价格再昂贵，金宝莉都不能有丝毫意见。直到有一天，小姑子趁着金宝莉睡着，对着她的电脑乱敲仪器，导致金宝莉的所有工作资料丢失。这下金宝莉彻底爆发了。我当时就很气，我就说你至少你应该问我一声，你是不是可以使用。然后她妹妹她也很气，她认为她是电脑是她哥的，她想怎么样就怎么样，我没有权来管她。我当时就回答她，我说如果是你哥的，为什么不搬去你家？为什么放在我这里？最后就是说话越来越多，火越来越大，最后就动手了。二人大打出手，动静很快引来了布里。金宝莉本想着让丈夫为自己主持公道，却不料布里想都没想，就直接站到了小姑子这边。我妹妹嘛，还是我妹妹，我不可能因为你我就不要我妹妹，就这样子。当时我就很气，真的是忍无可忍。布里这番话犹如当头一棒，彻底敲醒了金宝莉。她幡然醒悟，明白这样的男人根本不值得自己这样付出。为了及时止损，金宝莉鼓起勇气，直接提出要跟布里离婚。布里自然不会轻易放走家中的摇钱树，他坚决表示不同意。夫妻二人一时陷入了僵局。金宝莉无奈之下，只好打电话给国内的父母，将自己这些年在非洲这边的真实情况托盘而出。父母听后心疼不已，母亲更是一度气到晕厥，但很快他们便冷静了下来，开始寻访各地律师寻求帮助。最终二老通过法律途径成功帮助女儿离婚，法院将混血儿子判给了金宝莉。金宝莉激动万分，当即带着儿子乘上飞机返回了中国。母子二人原以为终于逃离了魔爪，从此可以过上衣食无忧的好日子，但现实却是残忍的，更大的考验还在前方等待着他们。